这个 MacBook D14呢，最可爱的一个功能就是这里有个摄影机，它这样摄影机是按压式、弹出式，然后可以自己打开，就可以防止别人可能骇客盗用你电脑，可以看到你的镜头，所以这个还蛮安全，也蛮方便的，这样弹开就好了。然后接下来就是它有一个 Type C 的充电头，Type C 的充电头，就是你现在用一般的安卓手机的充电线就可以充了，但是你的头还是要足够功率才充得饱。然后呢，就是这个指纹登录，这个指纹呢，就是开机键跟指纹合并在一起，所以就不用在开机后要按指纹，就是一键就这样。然后还有它的这个触控板非常的巨大，你看跟一个空白键一样大，还蛮大的。然后这个呢，就是一个莱茵护眼的荧幕，就是它的荧幕是护眼的，看起来是还蛮舒适，然后也很漂亮。接下来就是这个华为的 Share， 就是一碰传的功能，它是用 NFC， 然后搭配它华为自己的软体来实现这个功能。但我手机用不到啊，因为我没有华为手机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就是它的荧幕是可以180度的，180度的摊平，其实还蛮方便的。就是如果你在跟别人分享资讯，或是做什么事情的时候，你可以把荧幕摊平。OK， 那大概这样。然后它的外观呢，其实是金属的，有点像那个 MacBook， 就苹果的 MacBook， 金属感、质感非常的好。然后这一台的价钱才23900还24000，反正我记得很便宜，可是它的质感真的很好。对了，再说一下，它还有一个就是喇叭的部分，喇叭也非常的好听，它的立体声喇叭，我觉得它的喇叭效果真的很好，还有杜比音效。对，就是华为 MacBook D14，我觉得这台还不错，推荐给大家。